Hello，大家好，这里是美美小学堂，回答网友歌唱问题，我是美美老师。那么我们今天呢，主要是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有很多网友会问说，我这个声音的练声的技术不是问题哈，已经过关了，高音啊什么技术都 OK， 但是为什么我唱歌还是不好听呢？那么在这里呢，我就想举一个例子，比如说你要去学跳舞，那么跳舞的话，老师先可能给你压压腿是吧？这叫基本功，然后比如说弯弯腰等等，就各方面的这些技术的东西吧。但是练完这些呢，然后老师再会给你编舞，对吧？然后让你去跳舞蹈。那假如说你不可以劈叉下去啊，横叉、竖叉，或者你的腰很软度，那么老师会给你编舞蹈的时候，那个动作也尽量的会避开这些特别难的这个技术，它只是让你去表达这个舞蹈里面的这种跳的那种韵味啊，你的眼神呐、肢体动作啊。那我举这个例子，我想大家就明白了。我好比就是说，唱歌的时候，我们练声的，比如说我们希望我们的声音能够更顺畅，从低音、中音、高音的这整个的声音的连接哈，无论什么字儿都能够顺，那就把它好像比作一个你去把那个腿放在那个上面把杆上面去压腿哈，然后练习。那是不是说你没有就是唱得很顺的时候，你唱不了好听的歌？这是两个概念。因为我经常会看到很多人，也会见到很多人，他实际上的那个声音是不同的，他技术也没有什么技术，但是他唱歌就是很好听。但他的好听是限于哪里呢？就是说你不要触碰到他的一些他完成不了的那些高音，也就是跳舞者里面他不能做到的那个技术动作。只要不touch到那个之外呢，他唱歌特别好听，就是他天生好像就会知道将自己的这个情感放到这个歌里面。所以呢，我是想告诉大家，就是你的练声练好了，那只能是说它是一个技术活，那只是你的技术和你的肌肉的协调。可是你别忘了，唱歌唱得好听，它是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它是要技术和情感相结合的。我知道很多学唱歌的人特别注重技术，那在我教唱歌的当中呢，我也很注重这一点。因为呢，如果有一些技术它没有过关的话呢，他就是想表达那个情感，他表达不出来。那所以呢，我会刚开始给学生们上课的时候会练一些基本的发声，但是呢，练完这些发声不代表我会很清楚的告诉学生，你练完这些，我只是让你大概知道你应该怎么让你的肌肉慢慢的去训练协调它，但实际上我还没有真正的开始教你唱歌。那所谓的教唱歌，就是说你拿到一首歌给我，这个作品是什么，然后我帮你分析这个歌是什么意思，什么情感，这个是很粗略的了。那然后呢，就会落到每一句的情感起伏是怎么样的，最后落到每个字儿怎么去处理。那么对于做过专业歌手，特别是录过音唱片、出过唱片的歌手，他都知道他会处理到细节到每一个字上，要去用一个什么样的音色去表现，还有他的情绪哈，在这一句里面，它有淡有浓有轻有重，好，它有很多很多的讲究的。你要做到这些的东西，才能够让一首歌有层次，听起来精准，才会漂亮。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天生的情感的融入。那有的人呢，就是我在湾区，因为我在硅谷嘛，所以很多他是就是学理科的，但是我这不是说给那个学理科的人戴一个固定的一个大帽子，就说学理科的人就不是很那个感性，也有很多人非常感性，唱歌很有感情，但是也有一些人确实是跟他的这个学的这个专业从小生长的环境是有关系的，他是比较理性思维的。那然后呢，你不能够把那个看到那个歌词以后，他就身体里啊不能产生那种化学反应，不能有那种情绪的那种情愫带到歌声当中，总是要很被动的我去给他设计一个场景，就让他去使劲的去练习。当然你说这样能不能练习出感情，是可以的，可以设计一下，但是他没有天生就是自然那个人，他是一种很感性的，比如说看到下雨了，他会有一种很惆怅的心情啊。举个例子，经常朋友们说，哎，这都是文青干的事儿。举个例子，意思就是说那个人天生他就有点敏感，多愁善感啊。像有一次采访林夕，他就说，别人问他说，你写词为什么写得这么好？他说写词好的人，包括做文艺做艺术歌唱这方面的人，都是要有点神经过敏的才可以。当然我说的这些话语都是就是专业歌手的那种素质，就是你得具备这种东西的时候，他才能唱出好听的歌。那
可是你知道有很多朋友他是业余爱好的，他喜欢，那他要来学唱歌，那我们作为老师怎么帮到他呢？首先先要 check 一下他的这个整个的声音是哪个部分有问题，除了他的情感哈，比如说是不是比较木讷，或者不太会用情感怎么进去，然后每个字他也很粗糙，也不知道怎么去设计去处理然后每个歌怎么去分析，他都没有这样的习惯。那我在教唱歌的时候就会让他去知道，你歌你不是唱啊拼命的唱，而是你先想好了你唱，而不是没有想好就随便看着歌词那样唱，那样你唱1000遍都不会好听的，你一定要去设计。但是在设计之前呢，我可能会给学生就是练习技术，这样子让他们两个并行吧。就一方面是让他的肌肉不断的就好像跳舞一样，老是压着腿，他可能今天的腿是放在把杆的低把位，可能以后就变成中等，最后就可以放得更高。那这样的话呢，他可能遇到一些歌的难度大的时候，那个技巧上就比较容易能够完成。但是呢，还是仅限于技术活，跟唱歌好不好听是一丁点关系都没有。那还要说一个，就是我小时候我的老师经常跟我讲说，让我多读点书每次让我看电影总是要给他一个什么观后感，我就很奇怪，我说这个跟我唱歌有什么关系？没什么关系，你看我现在唱的歌是这个意思。然后等到现在我就才明白，其实老师那个时候他就是培养我，就是你比如说一首歌这首歌你从技术上你可以分析说，张三这首歌的这个前后有的人他唱了一个节奏里面拍子他唱了错前一点，另外一个歌手唱的也很好，李四他唱的错后了一点，你可以从理性上来说，这个你看他俩就是一前一后的这个关系，但是实际上这一前一后也是有讲究的，就是这个人他在生活当中来自对生活的一种体验和感受，在那个感受当中呢，他所有读过的书走过的路，他的为人，他的一切都融入在那首歌里面，在那个前后里面去体现。可能我这样说不太学唱歌不太久，或者说他不是特别感性的人，一下子还 feel 不到，就是感觉不到我到底在说什么。但是只要稍微有一点点就是有感触的人，他会很清楚的知道我在说什么。因为你不可能说在表现一首歌的时候，你临时的说我一定要去做这件事情，然后我要把我的感情放进去，它是来自于你生活当中的点点滴滴的不断的一种培养。哪怕你天生是一个理性的人多过感性的人，那在你的生活当中你会经常耳濡目染就是有很多的东西对你的熏陶影响，它也会让你具有那种想象力，有了想象力呢，自然的这个身体里面它就会有一种那样的情愫，然后自然的呢就会把那个情感表达出来。所以呢，我认为唱歌的那个好不好听呢，就是你真的会不会讲故事，把你的这个每一首歌里面都设定成一个故事，怎么样去讲，而且每个故事有不同的情绪，有一些故事呢就要讲得非常的平淡，越平淡越让人觉得有想象空间，而有些歌呢就要唱得很激情，然后如果不到那个激情的话，那个味儿总是不够，而有些歌呢总是要唱得很淡淡的忧伤，所以说这个都是有很多方面的因素的。所以呢，我经常跟我的学生讲说，唱歌呢是技术加情感，而实际上呢，我们现在很多学唱歌的人把这两件事情给颠倒过来了。我在湾区这边教课已经有10年了，那很多学生他一来总是天天逼在他的那个技术层面上，我不是反对这一点，甚至我也非常鼓励，每次学生一来我都先让他们练习这个发声，但是我是说告诉他们，你不能够粉墨颠倒，就是唱歌是以情带声，你最重要是你要表达你的音乐作品，而你那个技术活，我上节课已经讲过了，音乐学的学生都要学几年，练个几年才能够完全拿得下来，甚至有的几年了还没拿下来。你觉得你能练多久拿下来？你在外面找了一个声乐老师，你学几堂课，你就要逼人家老师说，我必须得，我学了这几节课，我必须得弄下来，是吧？这不太现实。所以说但是老师为什么要给你教技术呢？他就是希望先给你一个交代，然后让你知道怎么练，然后你就慢慢在家里 every day 每一天有时间就练，每天有时间练，或者你没时间1个礼拜练2次也是好啊。你慢慢的就是把你的这个好像跳舞一样，压着腿弯着腰，慢慢让自己柔软起来，然后
以让你的唱歌里面好用啊，为你唱歌的情感所用。所以说唱歌呢，情感是一个灵魂部分，情感最重要。如果你的情感不到位的话，你没有一些具体的设计的话，你很难唱好歌。就像一些专业的歌手，他本身天生唱歌是很有感情的，他很自然的很 natural 的一个感情唱出来就足以吸引人了。但是如果你要是做过唱片歌手，出过唱片，你会更知道那个制作人在跟歌手沟通的时候，他会更精确更精准，特别是在录音的时候，他的要求想象空间更多。而且在棚里，录音棚的当下是每一次拿的那个现场唱的感觉都是不一样的，然后那个制作人他会拿你最好的那一次的感觉留下来。所以呢就是这样的。所以今天呢主要是回答一下，就是有很多朋友就不明白，说我这个练声练得特别好了，我为什么唱歌还不好听？所以呢我是想告诉你们，你练声练得好和你唱歌好不好听是两件事情，一件是技术，一件是灵魂。所以呢而我更侧重点就是认为歌唱的灵魂是最重要的。我们练声发声技术是为了什么？你还不是为了你的歌曲的灵魂而服务吗？所以你不能粉墨颠倒就是这样。你要重视那个技术，你要重视技术，但是不能够被做那个技术的奴隶。因为你可能练几年你才能够把你的技术练通，那这个中间你不唱歌了吗？所以呢你就要根据你能够完成的技术层面去挑一些你的音区能够完成的歌。通常我跟我的学生会讲说，你要有3个 list。 第一个 list 就是说这些歌绝对是你现在音区以内全部都能拿得下的，然后呢这些歌就特别细细的处理去弄一下，作为保留曲目，然后出去跟朋友唱歌经常去唱。然后因为你的歌声得到朋友的赞许啊认同啊，你才会有很享受嘛，才会学下去嘛。那你天天都唱那些心惊胆战的，你唱的也不好听，然后朋友也觉得你这学唱歌学了这么久，怎么唱歌还这么难听，你也就没有信心学下去了。所以呢我通常给他们有3个 list。 第一个就是他完全可以完成的，那这个就是好好的去琢磨这个情感呀，去处理。那还有另外一个呢，就是说稍微比他现在能够完成的技术稍微那么难一点点，但是是能够得着的稍微努力一下就能够得着的，这种就是又在技术层面上又不断跟他说，哎，你可能这条这个你想拿下这首歌，你可能在我们的发声练习里面有哪一条可以帮到你，你把那条侧重点多练一下，这个歌上的这个技术它就解决了。那还有一种就是说，你有一个目标，那个真的是你现在就根本完成不了的，但是你可以把它心里作为一个目标，你去试。你刚开始你可以做不到原调，你可以降调哈。你比如说你现在减了好几个调才能唱上去，才能完成。那可能以后随着你慢慢进步的时候，你会发现那个最后你可以唱的跟最后一点一点升高，最后可以唱原调，那也是蛮有成就感的。所以我觉得是要分时间吧。我觉得其实学唱歌是一个不能着急的事情，要慢慢的来。当然大家就是努力是应该的了，可是不能够逼自己，就是你越着急做到什么东西，其实很多事情是相反的，就是做而不求。你如果求的心太强的话呢，会限制你本身达到的那个水准，因为你太着急了。而唱歌呀这些艺术方面的东西，它是真的就是要让你要能够安静下来，能够放松，能够享受的心态才能够做得更好。好吧，那今天这个问题呢先分享到这里。喜欢我的节目的话呢，希望大家能够点赞订阅并分享给您的一位好朋友。好的，谢谢您，那我们下期再见。